弄丢一半的机翼还能再飞回来吗？这种事情在战斗机上还有可能会发生，但是换到民航科技上呢，就完全别指望了。为什么？我是百科全书火箭叔，咱们今天呢先看2个飞回来的例子，通过它们你就能明白区别所在了。第一个例子发生在1945年1月27日的2战期间，主角是一架外号空中坦克的 P-47雷霆战斗机。叫它空中坦克呢，一点也不过分因为它装配了8挺 12.7毫米的机枪，能够以每秒100发的速度向对方喷出火舌。除此以外呢，它还可以挂上5英寸的火箭弹和多达1100公斤的炸弹，几乎相当于 B-17轰炸机一半的载弹量了。于是总重就来到了8吨的水平，成为2战当中最重的战斗机之一了。为了把这么个大家伙推上天空呢，他用的发动机也堪称是个怪物了。普惠 R2800双排18缸新型活塞式发动机，可以输出超过2500匹的马力，所以他的设计师卡特维利才说它的确是只恐龙，但却是一只灵活的恐龙，还形如雷鸣，弓如电击，皮厚力大，弹足炮出。这样的恐龙不用它打坦克，岂不很亏啊？所以当天驾驶他的巴西第1战斗机中队的飞行员雷蒙德中尉呢，执行的就是打坦克的任务了。他们的目标是侵入意大利北部的德国重型坦克虎式。战斗开始12架 P-47呢专注于攻击地面部队，帮他们防守空中的是另一款2战明星机种喷火。雷蒙德中尉打得很爽因为 P-47本来就很擅长高速俯冲的战术嘛，再加上他呢技高人胆大，所以往往冲的就非常低，准确率相当可观第一次俯冲，他用1000磅的炸弹送2辆虎式回了老家。第2次俯冲，他又用火箭弹灭了第3辆虎式。到了第3次俯冲，他发现附近居然有一个坦克工厂，这不是白送给他的军功章吗？于是就冲了过去，准备用剩下的8挺机枪打出新的战绩。不过呢，他忽略了一个问题因为德军的88毫米重型高炮不是摆设在他第1次俯冲的时候呢 ，P-47的机翼就已经被炮火洗礼过了，受到了一些损伤，丢掉了一些重量，只不过呢还不够严重，所以雷蒙德并没有察觉出来。虽然他的确感到飞机在拉起的时候呢明显变得更加轻盈了，但是扔完炸弹不就该是这样吗？而等到他第2次俯冲完毕受损的机翼和机身又被气流刮去了一部分，变得更轻了，所以第3次的俯冲速度已经快到要收不住了。当雷蒙德发现工厂里面有一些高耸出来的大烟囱时呢，他根本就来不及避让，于是在750公里的时速之下呢，他的 P-47右翼几乎被完整的削去了一半。但神奇的是 ，P-47居然没有失控，而雷蒙德则猛拉了一杆，让飞机以几乎垂直的角度迅速升入了高空。按他的话来说只是觉得阻力好像一下子就大了上去。为了抵抗丢失的机翼带来的升力下降和阻力上升呢，雷蒙德把发动机的油门推到了最大18缸引擎的全速轰鸣，足以抵消一个人的恐惧他开始熟练的掉头，冷静的向基地飞了回去。虽然在降落的时候速度比平时快了一点，但这架掉了一半翅膀的飞机呢，居然还是稳稳的停在跑道上堪称奇迹不过嘛，跟我马上要讲的第2架飞机比起来，好像也就没有那么奇迹了，因为它是速度达到了2.5马赫的 F-15，而且被切去的机翼呢，几乎就连个根部都不剩了。你看这个画面就说夸不夸张吧。F-15其实是美国人在恐惧之中被逼出来的一架飞机。1950到1960年代冷战之中的苏联呢，在空中力量上还是具有足够威胁的，尤其是战斗机。可变后掠翼的米格23本身就比美国当时的主力 F-4幻影厉害了不少。当全新的米格25被推出来的时候呢，就更把美国人吓得不轻了。五角大楼的分析师认为这架拥有大翼面双引擎的战斗机呢，完全可以轻松的碾压美国尤其是1971年的3月，当以色列的雷达操作员在他的屏幕上发现了一架速度超过 3.2 马赫、高度超过了任何一架 F-4上升极限的苏联战斗机时，这种恐惧的气氛呢到达了顶点。五角大楼于是当即做出决定，不惜一切代价，以最快的速度拿出一架能够与之 PK 的战斗机。它便是在短短5年之后就诞生的 F-15了。装着2台带加力燃烧式的普惠 F100 PW220 涡扇发动机 ，F-15能够轻松突破2.5马赫的极速，并且呢，这2台发动机实在是太强大了强大到它们所提供的推力比 F-15的自重和落在它身上的全部阻力加起来还要更大。
我们换句话说就是假如把 F-15立起来，像火箭那样垂直发射，它都是可以飞起来的。升力啥的，有更好，没有那也行啊。于是正因如此呢，在1983年5月1日那天，2名以色列飞行员才能成功的将完全失去一半机翼的 F-15开回了基地，连生产商麦道看了照片都直呼不可思议啊！翻译过来就是，赶紧来买我的飞机吧。事情的经过简述如下当天，以色列空军第106和116飞行中队呢，正在进行一次模拟训练。2架 F-15D 起飞去拦截4架扮演成想要攻击己方机场的 A4 攻击机。结果就在训练的过程当中呢，意外发生了，一架 A4 直接撞上了它正下方的 F-15，当场闪架。而 F-15呢，稍微幸运一些只损失了一侧的机翼而已，没有闪架，但却立刻旋转着向下坠去了。混乱当中，2名飞行员都没有意识到他们的损失有多么严重，于是还想要极力的夺回控制权。这个时候前排飞行员内迪维凭着本能做了一件完全跟手册上相悖的操作，打开了发动机的加力燃烧室。瞬间，2台普惠发动机推力从14590磅猛增到惊人的23770磅，飞机竟然慢慢停止了自旋，重新把头抬了起来。松了口气的飞行员呢，向自己的右肩往外看去，只见一堵有燃料形成的蒸汽墙挡在眼前，什么也看不到嘛，所以依然无法对损伤做出评估。好在飞机还能开，他们意识到就在离这里16公里的地方呢，有一个简易的机场，或许可以迫降下去。但是着陆的前提必须要减速而他们只有维持高速才能保持稳定，这简直太矛盾了嘛。幸好 F-15上面的飞行电脑相当给力，再加上这2名飞行员的技术也不是盖的，他们居然就用比正常快了1倍的速度安全着陆了。直到离开座舱的那一刻，他们才看到自己到底完成了怎样的壮举。以上就是丢了一半机翼还顺利飞回来的例子。那么同样的情况可以复制到客机上面吗？当然是不行的了。主要呢是有2个原因一个是你听完我讲完那2个故事就应该知道了，他们用的发动机都太强了嘛，推重比甚至已经大过1了。所谓大力飞砖，这不就是真实的案例吗？而客机发动机的力气再大呢，也不可能大过它本身的重量的，所以它要飞起来只能靠机翼产生的升力才行这正好就把我们带到了第2个关键点，升力。你看现代战斗机的机身很扁，对不对？因为它也是要产生升力的，所以即使机翼丢了一点，也还有机身的升力在那儿挺着，不至于呼的一下就掉下去了。但客机能把机身做扁吗？抱歉为了保证舱内的通透性和舒适性是万万不可的，于是就当不了升力体，也就无法提供升力了。一旦唯一指望的机翼都没了，那还有啥希望呢？好了，这就是今天的内容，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不一样的科学故事讲给你听。1981年2月7日，苏联太平洋舰队第25海军航空师的一架图104客机正在列宁格勒普希金军用机场缓缓地对准跑道。它此行的目的是将机上在这里开完会的44名海军军人送回他们在最东边的驻扎地。当天空中虽然飘着小雪，但这对见惯了寒冷的苏联来说，简直就再正常不过了。于是，在得到起飞的批准之后呢，图104开始滑行，并顺利抬起机头离开了地面。但是在仅仅离地8秒之后呢，这架图104却突然失控，猛地就掉头向下，狠狠地砸在了距离跑道尽头1500米的地方。熊熊大火瞬间就吞没了整架飞机而机上的人员呢，全部遇难。好，这的确是一场悲剧但是它不是一般的悲剧，因为这场悲剧几乎让苏联的太平洋舰队全军覆没了。在机上的44名军人里面，有12名上校和1级上尉，还有16名是海军上将和将军，其中甚至还包括了太平洋舰队司令本人埃米尔·斯皮里多洛夫上将。这是什么概念这是比整个2战损失还要严重的概念要知道，在2战长达6年的战争期间呢，苏联加起来只损失了4名海军上将。但是在这里眨一下眼睛，16名上将就没了，等于是瞬间就完成了对太平洋舰队的大脑摘除术嘛？这是不是有点恐怖了？所以要是让你来负责调查这起事件，你最先怀疑的地方是在哪儿呢？当然就是来自于敌人的暗杀了嘛！端掉整个太平洋舰队的指挥层，也许就是为了让即将到来的进攻变得更加容易得手于是苏联一方面马上将部队的警戒级别提到最高，另一方面也在本次坠机地点的附近呢展开了地毯式的搜索，希望能够找到一些蛛丝马迹来佐证自己的猜测。
可是，一段时间过去，他们既没有迎来敌人的任何进攻，也没能找到一片可疑的文件，反倒是他们越来越清晰地看到，将炸药带到戒备森严的军用机场里面是一件根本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嘛。那好，既然暗杀不是来自于外部的敌人，那就只有可能是来自于内部的了。谁会有作案的动机呢？或者应该是这么说啊，谁会是这场灾难的受益者呢？沿着这个思路，他们还真就找到了一个人啊，他就是太平洋舰队参谋长、海军中将鲁道夫·戈洛索夫。作为接替本次死亡的太平洋舰队司令的第一人选啊，他竟然没有出现在本该登上的这架图104里面。临时取消登机，其中必定有诈啊！他难道早就知道这架飞机会坠毁吗？于是调查人员赶紧就追踪到了他。你猜他此时正在干嘛？他正在距离列宁格勒不远的摩尔曼斯克同女儿一家欢度周末呢。其实这趟休假是他早就跟太平洋舰队总司令请好了假的，只不过司令一开始并没有给他确定的答复，一直要等到他们在列宁格勒开完会，准备拿着圆满的结果开开心心的回到驻地前的那一刻呢，他才被正式批准离队的。所以登机的名单上自然还是有他嘛。所以他并不是调查人员要找的那个原因了。那么坠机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呢？其实是一个早就被他们知道，但是却一直被他们刻意忽略的原因了——飞机缺陷嘛。要知道这架客机图104，其实在1979年便从民用航空市场上退役了。原因嘛，是它又一次造成了58名乘客的丧生啊。这算是压垮民航图104的最后一根稻草了。但是你知道这总的稻草算起来有多少吗？在总共生产的201架图104当中呢，有37架坠毁，几乎占了全部的1/5，1137人因此而丧失生命，可谓是历史上最为凶险的苏联客机了。但是这架会吃人的飞机在一开始的时候呢，却是几乎打败了整个西方世界的苏联神话。因此你就知道了为什么明知它有问题还非要坚持使用它的根本原因了嘛。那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它到底有什么缺陷，又因为什么原因造成的这些缺陷呢？作为苏联的第一架喷气式客机图104的研发周期可谓是短到了令人难以置信的地步啊。对比起来，英国在1952年推出的第一架喷气式客机哈维兰彗星，前后那可是花了有差不多10年的时间啊，而图104呢只有3年。这就怪了。虽然我们都知道苏联当时的确是不缺天才，但是能比同样拥有很多天才工程师的英国快上好几倍吗？这也实在是让人太难以理解啊。他们到底是走了怎样一条捷径呢？原来这条捷径就是将已经获得成功的装炸弹的轰炸机几乎原封不动的直接改装成装人的客机嘛。图16轰炸机是苏联天才飞机设计师图波列夫的得意之作。作为一架把欧洲当成是主要轰炸目标的双发喷气式战略轰炸机，在看到苏联领导人对欧洲诞生第一架喷气式客机后那羡慕嫉妒恨的眼神之后呢，图波列夫就认为他有能力也有责任将其改造成属于他们自己的喷气式客机了。于是乎带着这个想法，他为苏联高层提供了一个无法拒绝的计划：3年之内打造出一架能够承受25000到3万个飞行小时，可以搭载50到100名乘客，巡航速度在750到800公里每小时，各方面都不会输给哈维兰彗星的喷气式客机了。于是图104的故事便开始了。其实图波列夫要做的最大的改造就是拆下图16那较窄的机身，换上去一个能够并列容下5个座位，另加一条过道的宽一点的机身罢了。2台发动机留了下来，尽管它们既低效又吵闹。2副主翼呢也留了下来，尽管它们更适合高速飞行的轰炸机。剩余的其他部分嘛，比如尾翼、起落架、航电等等，也基本上遵循这同一个逻辑，能用现成的就绝不去改动以此来节约大量的工程时间和经费。图波列夫的这架壮实的喷气式客机呢，就这样迅速便成型了。但此时转过身再去看欧洲的同行，他们却不行了虽然夺了个头筹，但是哈维兰彗星却在之后接二连三的出现了故障。在一系列悲惨的坠机事故之后呢，最终于1954年拿到了红牌，被禁飞4年，要求其彻查问题。于是当1955年6月图104首次试飞时呢，苏联人突然惊喜的发现，我们自己居然成了这个世界上唯一拥有喷气式客机的国家了，这还了得这种千载难逢的打脸
点西方的机会，咱必须得要抓住啊！所以到了1956年，在图104还没有彻底完成飞行测试之时呢，他们就已经迫不及待的要包机前往欧洲秀一把了。先是把飞机飞到了伦敦，轰炸了一波，媒体取得了意料之中的辉煌成果，然后呢，就开始轮番停在欧洲的各个重要城市了。最后自然是要到西方世界的灯塔面前露一手的嘛。第一次将喷气式客机飞越了大西洋，落在了纽约的跑道上。此番操作啊，是赚足了眼球，也让图波列夫的轰炸机变客机的创意，显得是绝顶天才啊。可事实真的就是如此吗？其实图104从一开始呢，就显露出了其凶险的一面啊。首先，同其他的客机相比起来，它的飞行难度更高。这点其实显而易见啊，因为它骨子里面就是一架军用飞机嘛，自然是不那么容易驾驭的。飞行员们会抱怨说：“这架飞机的操纵系统呢笨重而又迟缓，并且高度后掠的机翼对低速飞行特别的不友好。每一次着陆在繁忙的民用机场都是一件紧张到冒汗的事情。”为了保证在低速飞行时不会失速，他们通常的做法呢，都是采用比设计要更快的速度来着陆啊。但是啊，我们所有能够在现代民航客机上见到的制动装置，空气制动器、发动机反推、性能良好的机轮制动，在这里都是找不到踪影的。因此冲出跑道就成了这架飞机最常见的事故了。很多时候，它都必须要靠抛出减速伞才能将自己停得下来啊。真的就是跟一架军用飞机没啥两样啊！当然，最严重的问题还是发生在空中了。由于机身是强行改出的，所以这个比原始设计更大、还带加压的机身呢，就让飞机原本的重心后移了，使其天然就有一个抬头的趋势。而水平尾翼呢，却不足以抵消这样的趋势。于是，当遇到异常气流或者机舱中的人和货没有按计划去装载时，图104就会陷入到一种我行我素的状态之中。要么是把自己高高的抛弃之后呢，再掉头下坠，要么就是直接突然的坠下深渊了。飞行员是一点办法都使不上啊！很多灾难都因此而发生，包括我们一开始讲到的团灭整个太平洋舰队的那架航班了。当然，那架航班还有其特殊性啊，因为它的坠毁至少有一半的原因还真是人为的啊。不过呢，却不是外部或者是内部的敌对势力，而是这些军官们的贪婪和任性了。因为飞机的货舱里面啊，塞满了他们在开会间隙从列宁格勒扫回的大量的货了，从家具到电视机，从衣服到吸顶灯，从瓷器到橙子，甚至还有2大卷的打印纸。是的啊，这一趟不仅是开会之旅，也是购物之旅啊。毕竟当时的列宁格勒被称为是苏联的第2首都嘛，这些货物呢就被混乱地塞进了货舱，完全就不顾机组的安排，而这就犯了平衡重心的大忌了嘛。机长他自然是知道的，但是他又不敢违抗上将的命令，只能就这么硬着头皮，操着自己8000个小时的飞行经验，小心翼翼地驾驶着图104滑跑了起来。结果则很可能是那2卷打印纸它没有固定好，靠着惯性呢朝飞机的后方滚了过去，让飞机的重心进一步的后移。在速度还没有达到的时候呢，抬起的机头就让飞机自己去离地了。但是它又没有获得足够的升力，自然很快便坠下来了。好了，这次事故之后呢，图104的故事也彻底就结束了。把轰炸机改客机显然不是一个明智的想法啊。但是啊，这种极端的做法又从另外一个角度，的确是加快了苏联迈进现代民航业的步伐，只是付出的代价未免太大了。你要跑得快才能追上自己射出去的子弹。这听上去有点像是伪命题啊，因为不管你跑多快，子弹射出去的速度都是在你的速度上又加上了它自己的速度，怎么都比你快，还怎么追？但是等等啊，有没有可能这样？我在射出子弹之后呢，马上就加速跑去追呢？通常情况下，子弹的初速度呢在700到800米每秒之间。我们取个中间值750米，那么它的时速就是2700公里啦。看样子你是怎么加速都追不上了。战斗机或许还可以啊，取决于子弹离开枪口时战斗机的速度。如果它是在1马赫的速度下开枪，不应该是开炮的话，那么就需要至少加速到3.2马赫才能追得上。谁可能会办到呢？似乎只有 SR-71黑鸟了。但是完成这个壮举的还就不是它，偏偏是一架最高速度不过1.1马赫，服役时间不过才短短几年的战斗机。格鲁曼 F11老虎，而他追上自己的炮弹纯属意外，并且还付出了坠机的代价，因此成为了历史上第一架自己把自己击落的战斗机了。
怎么回事呢？今天咱们就来讲讲啊。上世纪50年代初，格鲁曼的设计师开始着手对其 F9美洲狮战斗机进行现代化改造，为它带来更低阻力的同时，实现超音速飞行的能力。当这样工作于1953年完成的时候呢，结果却拿出了一架与美洲狮完全不同的飞机。这种新型飞机配备了全跨距前缘凤翼和带有扰流板的后缘襟翼，而通常用于横摇控制的副翼则被拿掉了，翼尖也变为可上翻的样式，方便在航母上存放。在1955年4月的首次飞行当中呢，他就以接近1马赫的速度展示了其过人的高速能力，把海军惊得当即就下了订单，要求格鲁曼你赶紧给我交货400架。看起来啊，真是喜欢的不得了啊！然而蜜月期很快就过了，在使用了一段时间之后，老虎的缺陷一个个都暴露了出来。它的发动机不是那么可靠，它的续航里程呢捉襟见肘，它的耐用程度实在是很弱鸡啊，各方面的性能都完败当时生产的其他战机，比如沃特 F8十字军。于是到了1959年，在短短的4年之后，生产就被叫停了，只有199架被实际造了出来，而且很快海军连一架都不留给他们自己的航空母舰了，只在蓝色天使飞行表演队继续使用了几年而已。按理说啊，这种完全没有存在感的飞机，应该很快就被人们忘得一干二净才对嘛。可是他偏不，非要用一场极端的空难，把自己挤进超音速战机的名利场，好时不时跟人炫耀。你知道我当时有多快吗？都快到被自己开出的火炮给击落了。是的啊，就在1956年的9月21日。年轻的美国海军试飞员汤姆·阿特里奇驾驶着一架 F11老虎从纽约长岛起飞。他此趟的目的啊，是要在大西洋的上空进行武器测试。当爬升到6000米的高度时，测试开始了。阿特里奇以1马赫的速度，一边向下俯冲，一边从机身两侧共计4门20毫米的机炮当中射出了第一轮大约70发的炮弹。仅仅4秒之后呢，它的高度就已经降到了4000米了。接着，他打开了飞机的加力燃烧室，以更大的角度开始了第2轮的俯冲。当到达2000米的高度时，他再次开火，直接就清空了弹袋。可片刻之后，他的驾驶舱玻璃被什么东西给打碎了。阿特里奇认为这是一次鸟击，他立即就放下油门，并拿起机头以降低速度，然后转身飞向纽约卡尔福顿附近的格鲁曼空军基地。但在飞回空军基地时呢，阿特里奇注意到刚才击中他的物体还在右侧发动机的进气口留下了一道相当大的伤口，并且很快发动机就真的开始给他带来麻烦了。他最多只能开到78%的功率，如果再继续将油门推过这个数字的话，就会导致发动机按照他的话说啊，像是用真空吸尘器从地毯上吸起石块一样剧烈咆哮。虽然是在继续飞向空军基地，但阿特里奇却在迅速的损失高度啊。最终在距离基地不到1.6公里的时候，飞机的发动机熄火了，老虎最终扑上了一片森林，在跌跌撞撞的向前滑行了将近100米后才停了下来。所幸的是，阿特里奇只摔断了1条腿和3根椎骨，奇迹般的活了下来。这该死的鸟啊，他心中一定会这么骂到的。但事后调查显示，他骂错了，甚至他根本就不该骂嘛，因为导致他坠机的正是起初从他的炮口当中射出去的那70发炮弹了。这张图应该能够看得很明白了啊。当炮弹离开飞机时，它们的初速呢虽然是2700公里，但是很快就会在空气阻力的作用下大幅减慢。而与此同时呢，飞机的动力始终都在啊，所以并没有减速。在这个更为极端的例子当中呢，阿特里奇反而还开了加力，以更快的速度向下俯冲。于是无意当中，他从炮弹弹道的下方超过了炮弹。11秒后，当他重新拉起飞机，第一轮被他射出去的70发弹雨正好经过他的头顶，一发撞在了他的驾驶舱玻璃上，一发击中了右侧发动机的进气口，再加一发穿透了老虎的鼻椎。你说阿特里奇是什么样的运气才碰上了这样的概率？先是被海军声称只有100万分之1的可能的自己把自己给打了下来，又在坠机撞上地面后以极低的生还率从驾驶舱里面爬了出来。这2个概率拿出来乘一下，他该不是人类历史上最幸运的人了吧？虽然这个幸运还是从一开始就不要来的好啊。所以这件事情告诉我们呢，飞机飞太快的确是容易误伤到自己的。不仅射出去的炮弹可能，就连射出去的导弹也是有可能的哦。好了，这就是今天的内容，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不一样的科学故事讲给你听。
自从上次我把这架玩具无人机折腾的只能离地几毫米之后呢，我就在想，干脆咱就把它变成是一个气垫船得了，说不定还能带来一个精彩的视频呢。这不它来了。总体上看起来呢还是相当不错的啊。这个地方原本是园区准备建来做个景观的，里面应该会有浅浅的水才对，结果烂尾了，只剩下一片凹凸不平的大理石地面。完美，也不太完美。完美在于啊，它有效地证明了我的这个气垫船呢，跟真的气垫船是一样的，不怎么挑地形嘛，是越崎岖越赶上啊。不仅在坡坡坎坎的大理石板子上开得飞快，在我的工作室茅草的地毯上呢，也充分展现了自己的存在感，有意思啊。但不完美在于它这儿没有水，对不对？气垫船当然也应该在水面上开得飞快才对啊。我想起来了，园区里面是有水的啊，比如这儿，咱试试啊。是你个鬼啊！逗你们玩的啊！我这个连电路板都是在裸奔的小玩意儿，怎么能见水呢？让它这么快就变成一次性的，我还有点舍不得呢。回去喽。当然，真正的气垫船在水上飙起来，那是一点都不含糊的。比如最著名的例子是1968年至2000年期间往返于英吉利海峡两岸的巨型气垫船 SR-N4 了。最多的时候呢，它能够装载60辆汽车和418名乘客，在30分钟左右的时间内跨越海峡，比传统的渡轮节约了整整1个小时啊，被称为是海上的协和式。也许吧，就是这个名字把它给叫错了，它还真就跟协和式一样，最终落得了个淘汰出局的命运嘛。其实原理上，气垫船并不复杂，就是通过螺旋桨或者是涡轮将空气推到船身的下方，利用空气的压力将船身托起来，使其离开地面，或者是水面，或者是沙面，或者是沼泽面，总之吧，各种的面啊。于是摩擦力减小，就能够在后向吹气的螺旋桨的推动之下呢，快速的往前运动了。正是由于它摩擦力很小，所以它通常都能够获得更高的速度。看起来呢，的确是一种非常有前景的交通工具啊。可为什么在运行了30多年以后，海上协和式 SR-N4 还是最终退役了呢？这简直就没法说了啊！原因居然也跟协和式如出一辙。首先是运营贵，连着这4个巨大螺旋桨的发动机，每小时要吃掉大约3800升的航空燃油。这是在油价低的时候呢，还能够勉强过得去。但是当20世纪70年代的到来，油价飙升之后呢，它每开一次几乎都是入不敷出了。另外，它维护起来也是相当的不便宜啊。比方说这4周的一圈的裙子了。对了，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气垫船都要加裙子呢？因为它可以大幅提高气垫船的悬浮高度嘛，是气垫船上最重要的2大发明之一。现代气垫船是由英国工程师克里斯托夫·科克雷尔发明的。一开始，他指望的是英国军方，希望他们能够在他的发明身上呢看到那几乎无限的军用可能。结果，军方只兴奋了一阵子，做完一个模型之后呢，就很快转移到了别的爱好上面去了。没有得到足够资助的科克雷尔转身找到了桑德斯罗，后者制造了一些相当有名的水上飞机。结果8个月以后啊，第一艘全尺寸的气垫船SR-N1 就诞生了。虽然它看上去跟一个放大版的悬浮光盘没有太大的区别，但是却为所有的气垫船带来了2个重要的技术啊。第一个是将空气从4周吹向中间，而不是从中间将空气吹向4周，因为后者更容易让空气从4周溢出嘛。前者相比起来呢，则会将更多的空气聚集起来，从而有效地提高了工作的效率。不仅能够相应的减小发动机的尺寸啊，还能够把气垫船托举得更高啊，从而获得更好的通过能力。此时它已经能够离地23厘米了，但是也是最大的23厘米。风平浪静的日子里面，大概也不敢开到海面上去的吧？怎么办呢？这就来到了第2个重要的技术发明了，加围裙嘛。一种围绕着悬浮表面的柔性材料，以便将更多的空气装在里面。于是 SR-N1 的最高悬浮高度一下子呢就攀到了超过1米的水平了。漂亮。回到 SR-N4 啊，在围裙的加持之下呢，它能够在海浪达到2.5米的情况下依然畅行无阻，对付大部分的天气呢够用了。但是代价高昂啊！柔软的围裙极易损坏，几乎每运行一次呢都需要很多的维护和修补才行。这好不容易赚来的钱又都花出去了，实在是很难平衡啊！再加上烂天气，海浪远高于2.5米，它只好就被困在港口，出行的稳定性呢就无法得到保证了。安全性
一次导致4人死亡的重大事故和数次有惊无险的小毛小病，也让人们对它的兴趣呢就越来越淡了。直到最后啊，压垮它的最后一根稻草来了，免税店取消了。其实到了后期，运营公司靠卖船票已经是完全收不回成本了啊。但好在大家都喜欢购物嘛，卖免税品依然能够创造不错的收入啊，勉强还能够维持得下去。这下你连货都不让人带了，那人家就只能断根了嘛。于是巨型气垫船拜拜。其实也不用拜拜啊，民用的大型没有了，军用的依然存在啊。比如美国的 LCAC 能够载1辆主战坦克，比如俄罗斯的 Zubr。更大更厉害，能够载3辆坦克。他们作为2栖登陆的利器，几乎无法被替代啊。当然，民用救援以及一些特殊应用的气垫船呢，依然在这个世界上最偏僻、最恶劣的环境中飞驰着。比如破冰，跟破冰船通过将自己勺子状的加固船首压上冰面，再利用自身重量从上往下破冰不同，破冰气垫船主要靠的是自然的力量。压入气垫船船底的空气啊，在离开气垫船之后呢，会在水里面产生尾流，而这些尾流在冰面以下传播时，就形成了波浪。波浪会将冰面往上面顶，从而让一整块被顶起来的巨大冰面 hold 不住自身的重力，破碎散开了，以此来完成了破冰的工作。是不是又学到了？那你还有什么好说的呢？点赞、评论、关注，赶紧3连吧！潜艇上有没有窗户？这个问题得看你问谁了。俄罗斯会说有啊，你看咱们潜艇的舰桥上不都是带有窗户的吗？但美国人会说潜艇怎么会要窗户呢？多此一举啊！他们的潜艇的确是不带窗户的，所以为什么？首先，不管舰桥上带不带窗，在潜艇进出港口浮在水面上航行时，都是需要上人去盯一盯的。美国它不带窗，那就直接站到顶上的平台上吧，吹着小风欣赏海景也是很不错的。谁让它的港口都在气候舒适的地方呢？但俄罗斯就不一样了。首先，它的港口位置没那么好，每次出入港都需要更长时间在水面航行才行。其次啊，这里的天气通常都比较恶劣，不是天寒地冻就是疾风骤雨，让船员直接站到露天有点过于不近人情，对不对？所以就干脆把顶上封闭起来，让他们待在舱内，通过这几个窗户向外观察好了，是一个有温度的设计。不过你看这些窗户好像一点都不皮实的样子嘛，而且的确就只是用一些类似于聚丙烯的塑料来制成的，潜下去之后怎么扛住水压呢？好吧，它不用扛，因为到时候内外水压是一样的。这些带了窗户的舰桥位于非耐压壳里面，潜入水中后呢，会直接泡进水里，等上浮把里面的水漏干之后，船员才会再次进入。各国的舰艇从侧面看起来几乎都是一致的灰色，但如果我们来一个上帝视角，画风就一下子变了。俄罗斯军舰的甲板居然大多数都是红色的，为什么？其实答案很简单啊，它是一种含铅防锈漆的颜色。军舰防锈，这不用再过多解释了吧？它不是一个用不用的问题，而是一个怎么用的问题。俄罗斯的军舰要防锈，难道西方的军舰就不防锈了吗？那为什么他们的甲板就不红了呢？因为他们把红色的防锈漆给遮起来了。大多数时候为了有一个统一的外观，西方的军舰会在防锈漆上再涂一层灰色的油漆，使甲板和舰身看起来一个色。而在另一些时候，他们还会进一步使用一种呈现出深灰色或者是黑色的防滑涂层。总之就是不让红色暴露出来。相反，俄罗斯就没那么讲究了，红色就红色，只要能够防锈就可以了。统一它能够帮我战斗力翻倍吗？而且暴露的红色底漆呢，相比起更加明亮的灰色，反射出来的光线更少，使水手们在阳光灿烂的甲板上走动时更不容易受到眩光的影响，维护翻新起来也更加的便宜，你只需要铲掉1层漆就够了，而西方的舰艇你至少要铲2层吧。最后我再补充几句，外观美不美这些东西呢，大家的标准都是不一样的。谁说统一的色调才好看呢？我觉得红色的甲板也很帅嘛。所以不排除人家俄罗斯这么做也是出于不同的审美标准的。你看这两艘左边的光荣级巡洋舰只有顶层甲板保留了红色的原色，而右边的基洛级巡洋舰呢，这是整个甲板都留成了红色的。怎么看怎么都像是为了审美嘛。潜艇一般都是黑色的，为什么？是为了把自己变得跟深海的颜色接近，然后更好的隐藏吗？但潜进深海不是已经算是很好的隐藏了吗？所以一定另有原因。我是百科全书火箭叔，今天我们就来揭开真相。首先要肯定的是，潜艇的涂色的确跟伪装有一定的关系。
这个呢，我们可以大概分成3个阶段来谈。第一个阶段，在核潜艇还没有发明之前的1战和2战时期，潜艇浮在水面上的时间是要远大于其潜在水下的时间的，所以自然很容易被别的水面舰艇给发现。为了降低这种风险呢，就很有必要采用一些伪装的办法，于是涂上迷彩就是最简单高效的啦。1战时期，美国对此进行了详细的试验，然后发现将潜艇的舰身涂成灰色，甲板涂成黑色，能够起到最好的视觉保护效果。所以在这一阶段呢，灰黑配就成了潜艇的主流涂装路线。接着来到了和巡洋舰上都配备了水面侦察机，当从空中看太明显了，而且即使下潜了，只要是深度还不够的话，依然明显可见，这就不太好了。于是还是美国在1937年，他们在珍珠港进行了一系列的骚操作，把试验用的潜艇涂成了彩虹编队，紫色、绿色、蓝色、黑色，只要是你能够想得到的颜色组合，他们基本上都试了一遍。最后发现，深蓝色在清澈的热带水域是最好的伪装颜色。好了，那么打此以后，大量的潜艇应该都是深蓝色才对啊。可奇怪的是，就连美军自己的潜艇也还都不是深蓝色的。为什么呢？原来在得出这个结论的一开始，美国海军司令部的确是下令将所有的潜艇涂成深蓝色的，但随着改装进行，新的问题开始浮现。蓝色的涂料它老化得快呀，涂上没多久就褪色成了一种粉粉的乳白色了，更加显眼不说，也让原本应该是硬汉形象的美国大兵变得娘炮起来，这谁能忍啊？所以又只好重新涂回到更耐用的黑色了。就这么一路将就着来到了21世纪，英国海军看不下去了。他一定是很自信自己的涂料不容易编制，因为在2006年，他们将特拉法尔加攻击核潜艇中的一艘托贝号涂成了一种称之为铁蓝色的新涂装。据说这种颜色的潜艇在明亮的海面上被识别出来的概率只是黑色潜艇的1半而已，算是目前也是第3阶段得出来的潜艇最佳涂色了。好了，既然这样，那怎么潜艇们的颜色还是停留在黑色上面呢？难道几十年过去了，我们生产出来的铁蓝色涂料依然容易变性吗？是改变性质的意思啊。其实呢，不是这样的。真正的原因是，现代潜艇大部分是根本不涂色的，黑色是它们的天然底色，或者说是覆盖在它们表面的消音砖的天然底色。相比起在视觉上被看到，现代潜艇更怕的是被敌人的声呐给听到。而覆盖在潜艇上的消音砖既可以吸收主动式声呐发出来的声波，从而降低其有效的探测范围，又可以减少自家潜艇内部发出的噪音外溢，比方说发动机那巨大的噪声，因此也降低了对方的被动式声呐的探测范围可谓是真黑科技啊。最早发明它的是德国，1940年代就被用在了大名鼎鼎的 U 型潜艇上。到了1970年代，苏联人照搬了过去，把消音砖安装到了自己的阿库拉级核潜艇上，发现真的很有效的。经过这个大约10厘米厚的消音砖包裹之后呢，该级核潜艇的声学特征直线下降了20分贝左右。于是到了1980年代，美国和英国也学了过去，都开始在自家潜艇上用上了黑色的消音砖了。所以现代潜艇它不是被涂黑的，而是被包黑的。那为什么消音砖是黑色而不是别的颜色呢？因为它的主要材料是密布着许多微小空隙的橡胶，而天然橡胶的颜色本来就是白色的。是的，本来消音砖的颜色应该是白色的，我们的汽车轮胎也应该是白色的。它们之所以被黑化呢，不是为了耐脏，而是为了耐磨。在白色橡胶里面加入碳黑材料，可以让轮胎比原来耐磨10倍以上，也可以让不断经受压力变化的潜艇消音砖有更长的服役时间。并且呢，研究还表明在消音砖的橡胶里面加入碳黑作为增强填料，比使用其他增强填料更加吸音。所以为什么不用它呢？另外，当添加不同比例的碳黑填料到消音砖里面后，还可以改变它们的吸音属性，因此可以用在潜艇身上的不同部位，达到最好的隐身效果。好了，这就是黑色潜艇的黑色秘密了。总结一句就是，它的确是为了伪装，只是也许不是你以为的那种伪装罢了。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不一样的科学知识讲给你听。在早期的潜艇身上，通常有2样你现在一定是看不到的东西了比如我马上要做的这个模型，从海底出击里面的德国 U96 潜艇，在它的舰首部位呢，有一个斜着的像是支起来的锯子一样的结构，它是干什么的？另外你看其实在有些的舰首的下部呢，也是有它的。第2样东西是，
从舰首拉到舰桥，再从舰桥一路拉到舰尾的这样的缆绳了。它又是干什么呢？要是你已经有了答案，就把它写在留言区吧。好，它俩呢其实都跟一个东西有关啊，反潜网。这是一种悬挂在类似空桶或者是浮标等漂浮装置上面垂到海里面的，用钢丝制作而成的大网了。它们通常会在海里面跨越一个较大的区域，在这里组成针对水下潜艇而言的既特殊又有效的障碍物。毕竟在那个时候，探测水下的潜艇的手段呢还十分有限嘛，与其去围它，还不如围自己呢，把自己的重要港口给围起来，让敌人的潜艇进不来。谁说进不来的啊？有盾就有矛嘛，游艇前面的那个锯子呢，就是用来在反潜网上割出一道口子的。然后这些缆绳就像是你撩开门帘的手一样，可以将网子给撩过头顶，这样它不就能够顺顺利利的穿网而过了吗？它们一个叫做割网器，一个叫做跳线，是不是很有意思呢？如果把全球几艘主流的航母拉在一起比较一下的话，就会发现一个奇怪的地方，那就是英国的伊丽莎白女王号呢，在其中显得格格不入。不管是美国的福特号、中国的山东号，还是法国的戴高乐号，首先都是只有一座舰岛的，但伊丽莎白女王号却有2座。其次前3艘航母呢都采用了斜式飞行甲板，但伊丽莎白女王号的飞行甲板从头到尾都是笔直的。她这样做到底是为了什么？我是百科全书火箭叔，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它。先说2座舰岛的问题，是为了迷惑敌人，让你猜不到我舰长坐在哪儿，就像总统出行的车队总是有几辆一模一样的车前后排列一样吗？显然并不是的啊，原因不在甲板的上面，而是藏在甲板的下面的，在航母的引擎室里面。伊丽莎白女王号使用了2套一模一样的燃气轮机作为它的动力来源，所以就需要2套排烟系统来把飞机往外排啦。通俗点讲呢，就是它有2根大烟囱。这2根大烟囱显然不可能光秃秃的杵在甲板上嘛。既然甲板上还需要立起舰岛，那么最佳的方案肯定是把烟囱和舰岛结合在一起嘛。实际上呢，大家都是这么干的。但伊丽莎白女王号的情况呢，还要再特殊一些，它的2套动力系统前后间隔的距离还特别的远呐。所以你要么是设计一个很长的舰岛，一次性的把2个烟囱都包在里面，要么就得要安排2座舰岛，分别来裹住2个烟囱了。他最后的选择嘛，我们已经知道了就是这个全球首创的双岛式航母了。在说他为什么要这样选择之前呢，你难道不该首先好奇一下，他为什么要整2套一模一样的动力系统呢？而且还非要把它们之间间隔得这么远呢？如果你已经猜到了，就在评论区里面走一波啊！原因其实很简单英国人是怕伊丽莎白女王号呢重蹈了皇家方舟号的覆辙嘛。1941年11月14日呢，一枚德国 U81 潜艇发射的鱼雷击中了皇家方舟号的侧舷，引起了巨大的爆炸，并将舰身撕开了一条长约40米的大口子。大量的海水呢倾泻而入，几分钟内就淹没了中心的锅炉舱，导致主机停止运转，电力系统也就完全中断了。于是这艘2战当中英国最为著名的航空母舰呢，就只能困在原地，等待最终沉入海底的命运了。要是它有第2个锅炉就好了嘛。英国人懊悔不已，所以伊丽莎白女王号上面呢，才会有了2套隔得这么开的燃气轮机了嘛，就是为了冗余备份，提高一旦战损时的生存率的。2个烟囱，那就2个烟囱吧。咱建2座舰岛不就好了吗？虽然这样会造成物理上的隔绝，让前方负责船只控制和后方负责飞行控制的2个班子在配合上呢有点不太容易。尤其是考虑到舰载机的起降其实都是非常依赖航母提供准确的航向和航速的，所以就更加要考验2栋楼之间的磨合了。但除此以外呢，分成2栋比合成1大栋还是有不少好处的，比如可以省下大量的甲板空间，甚至在2座舰岛之间呢，还可以装上一部升降梯，大大提高了甲板的利用率。比如2个小舰岛比1个大舰岛所带来的空气湍流更小，这样就对舰载机的起降安全起到了积极的作用。再比如分开的舰岛分别提高了船只控制和飞行控制的效率。
位于前方主要用于船只控制的舰岛呢，得以离船首更近，因此为船员提供了更好的视野，可以更好的操纵船只，尤其是在狭窄的隧道上。而位于后方主要用于飞行控制的舰岛呢，因此可以装上290度环绕、高达3米的巨大窗户，把从舰尾到舰首的整个飞行甲板呢一览无余，因此就能做出更加准确的判断和决策了。还有好处啊！分开的舰岛上可以装上分开的雷达，降低了两者之间的干扰和盲区。而分开的舰岛也可以分开去制造嘛，在难度上呢又减小不少了。所以这样看起来，伊丽莎白女王号的双岛造型还真是有理有据的。那么它取消了的斜式飞行甲板也同样有理有据吗？看起来也的确没啥毛病啊。其他航母上之所以要把旁边的飞行甲板斜着放，是因为他们的舰载机都是滑向甲板，靠勾住拦阻索来减速降落的。这样的方式呢，有其特定的风险啊，就是万一飞机没有勾住拦阻索的话，它必须要马上复飞才行。斜着的甲板为它创造了安全的条件。想象一下，如果没有斜甲板，而是笔直的往前冲的话，它是很难避开停在前方的飞机的。结果呢，很有可能就会是这样的。但伊丽莎白女王号的舰载机呢，都是具有垂直起降能力的机型了。直升机自然不用多说，固定翼飞机采用的是 F-35B， 它可以在舰首那个上翘12度的滑跃甲板的助力下呢，实现短距离起飞，然后在舰尾直接以垂直的方式着舰。既然这样，干嘛还用得着斜着摆甲板呢？直接把它做成一个工整的矩形，显然还能有更多的富裕空间嘛。你看，理由是不是也很充分呢？就我个人而言，还是非常喜欢这艘航母的造型的。所以你呢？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你的看法写在留言里面告诉我吧。